关照节拄啊过，山内就要来迎接西洋的情人节。高溪有一间游乐园特别举办情人竞赛活动，邀请拄啊交往的男女朋友来体验游乐园上新上界刺激的游乐设施，嘛要来做一次胆量的比赛。游乐园的业者就表示，这是一套结合现代高科技 VR 技术的游乐设施，予你有料想未到的刺激佮新奇。到底是甚物设施呢？透过镜头带你先来看卖。今年情人节来高溪这间游乐园铁佗，袂当无来体验这上新 VR 海盗船，予你亲像真正坐伫船冒险。游乐园的业者也应在邀请一对一对情侣来挑战打量。开始。10秒9，那个参赛的349情侣档准备好了没有？来体验的男女唔难爱坐伫刺激 VR 海盗船顶端，两人的手也爱牵吊吊，那游记不起，好这座游乐园的旅行是加真趣味。很恐怖。啊，大白鲨会不会很真实？很真实，直接跑过来了。感觉这。垂直快要到90度了，几乎等于90度了。因为它有那个实体的那个画面，然后会看到大白鲨在咬你的船这样子，对，所以就是蛮新的一种体验啊。对对，虽然慌到最上面的时候还是会有一点可怕这样。对，怎么会想要来报名？因为刚好有听到，然后就想说过来挑战看看。游龙会也只表示，来体验的男女，目睭透过这 VR 科技的器材，坐伫海盗船顶端，都亲像真正坐船冒险，也向真考验两人的感情。就是特别利用在情人节的前夕，然后在我们的乐园呢，特别邀请我们的情侣来搭乘我们今年最新的一套全世界唯一。中白式的 VR 大白鲨来做爱情大考验，那这样的活动呢，也可以创造更多的情侣呢在乐园更多的互动还有欢乐。那邀请我们的情侣呢搭上这座最新的设施，也象征的让他们心心相印，然后爱情可以999。这个来参与太阳竞赛，男女拢得到一车小礼物。这对来自北部的民众以300瓦拜计步器拿下冠军，另外第二名、第三名得到一车颁奖。记者陈差不多。